说怪你最好吃不从洗澡来发现的长披荆斩棘的哥哥二录制完武功，这场表演秀没有二公、三公、四公的竞技厮杀，更像是个人首秀舞台、四人合作的赛制，团体拼总分，团队并未直接产生输赢。奇怪的时刻，你在身边，我却那么寂寞。负的渺小的某颗深处。第五轮公演分为七个舞台，每个部落有两个舞台，一共六首歌曲舞台，外加一个三大部落的合作歌曲舞台，共七首歌曲。第一首歌曲舞台，钢铁男子陈小春部落歌曲。新的明天如何去面对？告诉我，像个钢铁般的男子，和坚强的伞，能抵挡风和雨。陆战哥哥张云龙、范世琦、Mike、李承铉、杜德伟、王大陆六位哥哥是一个唱跳舞台表演。第二首歌曲舞台，夸父追日。这首歌曲是2022年吴克群的新歌，可以说这是在个人首秀舞台之后唯一一位在公演舞台上演唱自己歌曲的一个舞台。之前在歌单还担心吴克群一个人撑不起一个秀，但是现场舞美非常好，给观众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整体舞台评分非常高。而吴克群之所以部落演出自己单独一个舞台，也和部落内哥哥录制团综《我们的滚烫人生二》有关。队内一半的哥哥都参与录制团综，排练时间非常紧，可见这一次团综的录制和节目的录制安排不够合理，哥哥们也是有的忙了。第三个歌曲舞台是 Amani。 是用手机等到最后，伤痛是一痛。是 Beyond 的乐队的一首歌曲，出战哥哥吴克群、吴建豪、杨长青、马迪、任贤齐、张震岳、任科、郑钧八位哥哥，一首粤语歌曲，八位哥哥人气都不低，几位哥哥也都是能说唱、能摇滚、能创作的哥哥，唱粤舞台最佳拍档。第四个歌曲舞台是苏有朋部落演唱歌曲《狂流》。你像是我渴望拥有的期盼，时间的狂流，没有人能誓言相许永不分。出战哥哥苏有朋、周柏豪、信、曾比特、潘玮柏五位哥哥。第五个歌曲舞台是苏有朋部落演唱歌曲《男人哭吧哭吧不是罪》。男人哭吧哭吧哭吧不是罪，常常破灭把握这个机会痛哭一回。出战哥哥苏有朋、周柏豪、信、金汉、林峰、潘玮柏、曾比特、吴卓羲，这是一个唱演加唱跳舞台，苏有朋的策划能力在这个舞台得到全面施展，现场很好看。第六个歌曲舞台是三个部落合作歌曲舞台，吴建豪、李承铉、林峰表演怒火。现场武打非常多，据说还是武术指导专门制作的创意舞台，出场很酷炫。第七个歌曲舞台是陈小春、张智霖合作歌曲舞台《浮夸》。现场两位哥哥表演了剃头发，并且是剃掉了真的头发。最终这场公演现场并没有具体到哪个部落的输赢，而是以舞台超过800火力值就给一个成团位。
最终的七个舞台加在一起，获利值超过4800，就再增加6个成团位置。所以武功表演一共获得了11个成团席位。加上之前陈小春部落有的2个，苏有朋部落有1个，吴克群部落有2个，最终一共16个成团席位。这个时候如果名气咖位大的哥哥都放在一个部落里，缺点就显现出来了。因为部落内的成团席位是固定的，而这个最有可能出现在陈小春部落。3个部落中弟弟辈哥哥，陈小春部落范世奇、Mike、王大陆、张云龙，吴克群部落马迪、杨长青，苏有朋部落金汉、曾比特。相比较而言，成团名额数量最少的可能会出现在陈小春部落。尽管武功的淘汰名单还不完全确定，但淘汰人数是确定的，所以成团夜将是22进16的比赛，6人将遗憾陪跑。综合目前的情况来看，22位哥哥中已经有11人基本提前锁定了成团位，占比一半。陈小春阵营至少有3个，分别是陈小春、张智霖和李承铉。苏有朋阵营至少也有3个，分别是苏有朋、潘玮柏和信。吴克群阵营至少有5个，分别是吴克群、吴建豪、张震岳、任贤齐和郑钧，而且他们都担任过队长。至于剩下的5个成团席位，我猜将会花落杜德伟、张云龙、任科、范世奇和林峰。武功被淘汰的2位哥哥被曝是王大陆和金汉，前者来自于陈小春部落，而后者是苏有朋部落的。由此可见，吴克群部落在武功应该拿了第一，真是从头赢到尾的节奏呀。要知道，这次吴克群在个人秀中选择了单人 solo，面对陈章合体依旧能拿到第一，真的有点牛。相比前4轮淘汰名单让人意难平，这次金汉和王大陆被淘汰却受到了好评。超多观众都觉得两人唱跳双废，能挺到半决赛已经不错了，如果撑到总决赛，对其他有实力的哥哥也太不公平。如今他们在决赛前夕出局，总算是让观众满意。